我们在做菜这个味道要先调好，因为这边做的是醋溜嘛。是。醋溜的话，做法以台式的话，第一个就是黑醋，然后第二个就是它需要白糖，第三个就是我刚刚有那个像腌虾子有用米酒跟盐巴，对对对，然后呢再加水下去把它和在一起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是米酒、盐巴、水。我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如果是以100cc 的这个水来讲，我这边是刚好大概才100cc 啦。对，哦，你那个盐巴只能1/4 匙，米酒呢？米酒的话就是一大匙，就这样子的2匙。哎，对，这个2匙，这个2匙，对对对。盐这个的1/4 匙，1/4加100cc 的水 ，OK， 组合成这样子。这个就对，所以我就把这个先倒进来。好，我们这边有100cc 的水，加了盐，加了米酒。对，好，那再来接下去，这个是它的底味。那醋溜的话，第一个就是醋嘛，一定要有。对，这个是一般的黑醋。哦，乌醋，乌醋，哦，有香气，还带一点咸味的乌醋。对对对。好，你用了这样刚才的2匙。对，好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个糖，糖就要下来了哈，1小匙不到了。就是刚刚盐的2倍。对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要先把这酱汁先调起来。那再来呢，就是有一个太白粉水，这很重要哈。好，太白粉水让它稍微有点芡汁，把这些食材扒上去哈。那这个也有一个比例哈，1匙的太白粉大概是3匙的水。好，1匙。对，对，再来2匙，对，3匙。好，好，这黄金比例哈，是1:3哈。啊。对，这个就是你要做一个琉璃芡汁的话，就是用这个模式来做是最好。OK。对哈。这个太白粉水哈，大概100cc 只能兑1汤匙，这样就够了。哦，这样就够了。我不要太多。对对对。好好好好好。因为虾仁上面已经有粉了哈。是是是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再把这个香油，再补一点香油进来。对对对。OK。酱汁哈，香油就是水洗啦，就是说1小匙这样一点点香油在里面。水洗。可是你每次去庙里头水洗就是1-2万。1-2万，哇，这个，那就是1小匙就好了。好 ，OK。对，刚才的酱汁我们已经告诉大家一个黄金比例了，照这样子调，其实你是万无一失。